羊腿儿，这上面的筋巨好吃。该说不说，它是真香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，拜拜。爆辣金针菇。哇，妈呀！上面放的火鸡面的酱，放的爆辣，放的爆辣的辣椒面，哎呦我的妈！
好辣呀，那脸都红了。好了，今天到这吧，拜拜。哈斗。来个小甜点，哇！吃个甜点会让你开心一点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刚刚准备录视频的时候，最近总有一些电话不三不四的电话给你打过来，不是 POS 机就是信用卡，不是信用卡就是 POS 机，我也不知道我这个号码是怎么泄露的。哇，里面有坚果，来个青团。有啥馅儿的？这个青团是徐阿姨家的。哇，这个是黑芝麻的。哇，还是黑芝麻的好吃，很香。黑芝麻的。
它是双层夹心，上面是黑芝麻，下面是红豆。除了粘牙糊嘴，别的没啥毛病，很好吃。也是双馅的，黑芝麻和红豆。挑战吃糯叽叽全程不喝一滴水，我这脖子能拉长。菜的。马兰头香干味。我还是比较喜欢吃黑芝麻的。哎呀妈呀，这句话说不出来了。好了，咱们今天到这吧，拜拜。红烧肉，妈呀，今天炖的大块，炖了好长好长时间。哎呀妈！来点汤汁，馋不馋？再来一块。
太香了。哇！这还有一块，妈，这块大。咚咚的，荤素搭配，哇！哇，太得劲了！你以为这就完了吗？呵呵，没有，来个毛巾卷。拜拜。红烧肉盖大米饭，哇，短短的。
真香。不浪费，叶子都给它吃了。真香。还有一片叶子。哇，没带手套就这样下手了，等会儿洗。哇，吃饱了，拜拜。